趁着班长不在，新兵竟把他的被子全丢了出去。结果刚扔完，班长就回来了。不是说好3点才回来吗？看着班长要杀人的眼神，新兵果断撒丫子开溜。然而整座山都是班长林峰的主场，逃跑的高等始终摆脱不了班长的追赶。为了免受皮肉之苦，走投无路的他躲进了一个秘密基地。班长林峰被彻底激怒了，因为这里多年来一直埋藏着他的秘密。然而等他追进来的时候，却为时已晚。高等已经跑向了那扇尘封已久的铁门，躲过一劫的他迅速将门反锁。班长林峰气得对着铁门猛踹：“你给我滚出来！滚出来？怎么滚啊？你也滚一个瞅瞅啊！行，有种你一辈子都别出来，出来看我揍死你！”然而林峰的威胁丝毫没有起到作用，一身反骨的高等铁了心要和他死磕到底。当铁门的另一面没有了动静之后，高等晃晃悠悠来到一个特殊的地方，仔细辨认后发现这里埋葬着的全是烈士。下一秒，高等恭敬地跪下磕头。虽然他跟现在的班长不对付，但是对革命前辈的崇敬是发自内心。